自从古曲社巡演完以后，古曲社演员就开始了新一轮的集训。郭老师还把集训的视频发到了短视频平台，看到古曲社的演员在集训，网友们纷纷评论想要看张婉莲，没有想到郭老师是真宠粉丝，把张鹤琴叫到了古曲社集训现场。张鹤琴还表示高低练一段，也上去唱一段，想必有不少网友还是比较猛的。什么时候张鹤琴加入了古曲社？据张鹤琴自己表示，早已经拜师娘王慧为师，并赐名张婉莲。就是跟着我师娘学京剧啊，咱也有份儿啊。您还是晚份儿啊，也晚。看我们这儿的这个张婉如哦，啊，陶婉兰，您叫婉莲。本以为是舞台上的玩笑话，没有想到成为了古曲社助演嘉宾，为师妹们开场。古曲社跟相声的结合不但能给古曲社带来人气，相声演员的开场也能让场子热起来，带动观众的热情。不但如此，张鹤琴还在巡演的时候教观众如何的叫好，让师妹们演出时不会过度的紧张。您今天这儿不去专业的您详细给我讲，现在交给你们后边几场你说用枪哦，就两句话。哪两句？老三一上来啊，完了乐队老师一上来，好香啊，这边刚教完，观众们就运用了起来。演员们一登场，台下叫好声此起彼伏，逗得乐队老师还是演出人员合不拢嘴。乐队好向前，往前，观众跟演员的良好互动让现场的气氛嗨到极点。张鹤琴之所以创作出这样一段相声，就是为了给古曲社的师妹们减轻压力，让古曲社更好地传承下去。师父郭德纲曾在古曲社的演出舞台上为古曲演员们和苏，站在一旁甘当绿叶，师娘为了相声甘愿屈居幕后，徒弟们也十分的努力让古曲传承下去，让师娘也能看到古曲的盛世。师娘您看见了吗？这古曲社的盛世如您所愿呢。郭老师曾说，好多人认为到今年传统艺术不景气的原因是创新不够，其实是由于传承不够。相声150多年的历史，暗淡是于谦老师都打算改行，古曲都已经不能用暗淡来形容了，除了一些老艺术家之外，已经淡出了大众的视野。别说我的下一代，我们这发的下一代没有一个叫孩子干这行。我们现在要真正取艺员的啊，没有年轻人，一个年轻人找不到。有几天不见，哎呀，这个王大没来，李大没来呢，有几天干一班，你再问吧，没了。如今古曲社在郭老师的带领下，不但解决传承问题，也为古曲社带来了许多年轻的观众。虽然张婉莲可能只是舞台上的一句玩笑话，但确确实实的为古曲社带来了许多年轻的目光，甚至张婉莲的名气比张鹤琴的名气还要大。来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。好，我叫张鹤琴。谢谢。不是叫张鹤琴都不太关系，我叫张婉莲。就是不知道什么时候张婉莲能跟古曲社的师妹合作，给大家带来一段古曲，让张鹤琴正真的变成张婉莲。